在我手上就是最新的 New Balance Rebel V5， 是一双叛逆到底的跑鞋，没有碳板，却照样跑得很快，不像一般训练跑鞋那样厚重沉闷，却可以陪你从节奏跑一路冲到长距离。这一代的 Rebel 延续了轻量和速度感，升级了中底，加强了脚感，它就是专为那些想要跑得快却又不想被约束的跑者而生的跑鞋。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 Run Logic John Channel。今天要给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一双 New Balance Rebel V5 的第一印象和简单的上脚体验。这一双鞋可以说是 New Balance 给非碳板竞速跑鞋的一个答案。在影片还没有开始之前，事先声明我手上的这一双 New Balance Rebel V5 是 New Balance Malaysia 提供给我测试使用的，但在影片中所有的心得和感想都是在没有任何外界预设立场之下所制作的。这一双鞋子呢，我已经试穿了1个礼拜左右，从轻松跑到节奏跑到间歇跑都跑了一轮。今天这支影片呢，就来给大家分享一下它的基本规格、数据和重量的变化，还有我亲自试穿过后的真实感受。说真的，这一代的 New Balance Rebel V5 好像真的有认真听到跑者的心声，把 V4 的问题做了不少的改进。那问题来了，这一双 New Balance Rebel V5 只是普通的小升级吗？还是已经准备好挑战像 Adidas Evo SL 这种超人气的位置？那我们今天就来好好聊一聊。Rebel V5 在全球发售的时间是7月1号，马来西亚这边也是同步开卖，定价是649，比起上一代的 Rebel V4 的629，小小涨了20块。那贵了20块的 Rebel V5 相比起上一代的 Rebel V4， 它到底差别在哪里呢？那我们先来看看 Rebel V5 在外观和结构上它的改变。这一代呢，最大的改变呢，就是它的中底的厚度整整加了5mm 左右。上一代的 Rebel V4 的中底厚度呢，后跟是30mm， 前脚掌是24mm。来到了这个 V5 之后呢，直接升级到后跟是35mm， 然后前脚掌呢是29mm， 前后的落差还是维持在6mm 左右。不要以为只是数字上有变化哦，脚感真的是有差。上脚之后，你就会马上感觉到它比 V4 更加的柔软，更加有弹性。那跑起来的缓震效果呢和回弹力呢，明显更加的顺和更加的舒服。那在重量的部分呢，我这一双是 US 10.5， 也就是285mm， 实测起来 Rebel V5 的重量呢是233克，比起上一代的 Rebel V4 213克，大概重了20克左右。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它的中底变厚了。不过说真的，穿在脚上呢，其实是感觉不太出来。你真正开始跑起来之后呢，那个重量几乎不会影响到你，尤其是节奏跑和间歇跑这种训练强度比较高的时候，你根本是不会注意到它是比 V4 重的。这次 Rebel V5 呢，依然采用了 Phantom Fit 的鞋面，整体来说是偏宽了一些，穿起来呢，它其实是属于那种宽松又舒服的类型。那在它的长度方面呢，其实它是正常的尺码 True to Size， 不过它不像某一些竞速跑鞋这样贴的那么紧，很有包覆感，反而是给了你一些空间，让你的脚在里面可以自然的活动，不会压脚。跟上一代明显不一样的地方呢，就是它在它的鞋领跟后跟的这个位置已经加厚了，在脚踝附近的缓冲垫舒适性呢，其实已经提升了不少，而且后跟的结构呢也有重新设计过，所以在我试跑了几次过后呢，完全没有掉跟的这个问题，对我来说真的是非常重要。在鞋舌的部分呢，其实还是半连接式的，材质跟 V4 其实是差不多，不过我有注意到一些小改进，就是在它的鞋舌上方的这个设计呢，有加强了一点。因为之前的 V4 呢，在穿久了过后，鞋舌的顶端就会有一些的磨损，而 V5 就明显改善了这个问题，耐用度呢有提升，这一点呢加分了不少。那在这一代的 Rebel V5 呢，一样用了 New Balance 自家的 Fuel 混合泡棉，成分呢大约是80% 的 EVA， 再混合上20% 的 P8 foam， 也就是他们家比较高端、回弹力比较强的那种材质。所以这一双 Rebel V5 的脚感呢，其实是属于软弹之间，也不会像那些鞋这样软到很 mushy， 踩下去会陷下去，它也不会硬的像砖头一样很 stiff。所以整体来说，其实它是有一种轻快感，有弹性，又带有一点缓冲的脚感。那有很多人会喜欢这个 Fuel 的中底的其中一个原因呢，就是它踩下去有明显的回弹感，跑起来呢也比较省力爽快。不过在之前的 V4 也有一些跑者反馈，穿久了过后中底会压缩的
比较快，原本的弹性就会变得有一点点的钝。但这一次在 V5 上面呢，我自己穿下来感觉是它的中底加厚了之后，有明显的更加软、更加厚，缓冲力也更加的强，而且弹性也有加强。那脚底的落差感呢，比 V4 更加的明显，有比较像传统的那个6mm的 drop 的感觉。从后跟呢推进到前脚掌的时候，其实它更加的顺，更加的自然。上一代的 Rebel V4 呢，我觉得它是可以拿来做节奏跑 tempo run 或者是 interval training， 甚至偶尔拿来比赛也没有问题，是一双蛮有速度感的训练跑鞋。但这一次的 V5 呢，整体的风格其实还有一点点的改变了。它从之前的那种可以慢跑也可以冲刺的跑鞋，变成了一双可以适合中速到长距离慢跑的训练鞋。那当然你还是可以拿它来加速，还是跑得动了，只是整体的性格呢就变得比较温和一点，没有那么的冲，没有那么的 aggressive。那你要说它成熟了一点点也可以，但是如果你比较喜欢 V4 的那种直接的推进感，可能你会觉得 V5 呢它就有一点点的落差。Rebel 的系列呢一向来呢它的特色就是它的中底做得很宽，特别是前脚掌的这一块。像之前的 V4 虽然它的中底是比较软，但是因为它的设计够宽，跑起来反而你会觉得蛮稳定的。这一次的 V5 呢，其实它也延续了 Rebel 那种系列的大底盘的设计风格，尤其是前脚掌，其实它还是很宽的，很稳的。不过因为这一代的中底呢，它变得更加的高，更加的厚，而且材质也会更软。后跟踩下去的时候，其实它会有少许的晃动，稳定性其实没有比 V4 来得好，来得扎实。我自己是在慢跑的时候会明显的感受到这种轻微的晃动感，特别是后跟落地的时候，脚底的反馈就没有那么稳定。不过当你把配速拉起来的时候，像是拉到4分、5分左右的时候，改用中足到前脚掌落地的话，其实它的稳定性是足够的，跑起来流畅度呢也是会比较顺。在这里呢也有一个好消息，就是这个 Rebel V5 的大底橡胶加厚了，有明显的改进，尤其是在前脚掌的这一块的覆盖范围更加大，抓地力、耐用度都提升了。至少按目前的穿着体验来说，我觉得这一代呢会比上一代更加的好。我本身呢是还没有试过在雨天湿地穿过这一双 Rebel V5 的，如果有机会在雨天湿地上用上它的话，我之后再给大家 update 一下它在雨天的表现。不过按照它的大底的纹路和厚度来看的话，我觉得它在雨天的表现应该也会蛮不错的。那我自己最喜欢的这双鞋子的几个地方呢，第一就是它整体的贴合感真的提升了很多，鞋面呢就变得更加的精致，没有多余的布料，脚一套进去的时候我就觉得蛮稳定蛮舒服的，跑的时候其实也没有任何的摩擦跟热点。第二点呢就是它的多功能性，你要快可以快，你要慢也不会软趴趴这样的。那重点呢，其实现在许多的非碳板跑鞋呢做起来都非常的 stiff， 非常的硬，但是 Rebel V5 呢其实它穿起来其实属于比较自然型的，比较舒服的。还有另外一个我喜欢它的点呢，就是我觉得它的性价比是蛮高的，尤其是你不想要买很多双跑鞋，像是比赛跑鞋啦、训练跑鞋啦、慢跑鞋啦、反正跑鞋，如果你只是想要有一双跑鞋的话，这一双 Rebel V5 几乎可以包办你从 Easy Run 到 Tempo Run 的日常所需。我也觉得它其实可以拿去比赛，尤其是 5K、10K 或者半马的比赛。如果你不是想要特别追求 PB 的话，或者是你比较追求舒适性的话，我觉得穿这一双 Rebel V5 完全没有问题。它的脚感其实够轻，回弹感也足够，甚至你要拿它去跑个马拉松也没有问题，因为这一双鞋子是没有碳板在里面的，所以在较慢的配速下你也会跑得比较舒服一点。今天早上我来到 Putrajaya 这边做我的 Tempo Run， 应该是 18K， 前面 1K 是 warm up 咯，然后 16K 的 Tempo Run， 配速大概是420到435左右，有越跑越快啦，后面过后就 1K 的cool down。然后今天呢是穿这一双 New Balance 的Rebel V5 来试一下它在节奏跑当中，它在 Tempo Run 当中它的表现是怎样。可以说真的，我可以感觉到，因为它的中底加厚了嘛，所以从之前的 V4 的30，现在加到35，所以它的中底厚度比较厚一点，然后它的缓冲效果呢就会比较好，它就会比较软弹一点。可是呢，当你把配速拉到少过425的时候哦，我会觉得它可能刚性就没有这样够了。毕竟这双鞋子没有碳板在里面嘛，所以当你在 push 它的时候，尤其是我的体重72公斤，属于比较重一点。当我在 push 它的时候，在推它的时候，我会觉得它的刚性可能会没有这样足够，它没有这样大力的弹。毕竟它没有碳板在里面，因为这一双呢，它是属于训练跑鞋，所以它的刚性不足是正常的，而且
穿起来其实全程穿起来啦，在我的16公里的 Tempo Run 可以说是蛮舒服的啦。那如果你是要刚性足够一点的话，可能你可以考虑那个 New Balance 的 Trainer 鞋子，它那一双是有碳板在里面的，然后也是 FuelCell 的中底，所以那一双 FuelCell Trainer V3 呢，我觉得它给你的脚的感觉呢，刚性会比较好一点。然后在我这个16公里的节奏跑里面呢，我的脚一点都没有热，尤其是今天哦，你看。是今天很晒一下哎，这双鞋子它的鞋面透气性 OK 非常好，也没有任何的热点，所以它其实是穿起来蛮舒服的，至少18K 我穿了是没有问题啦。如果你把它当成一个训练跑鞋来讲的话，我觉得它的表现是蛮不错的。然后还有就是它的后脚跟的这个 padding 哦，因为它加厚了，所以哦，当你在跑那个 Tempo Run 的时候，它是不会掉跟的，是抓到蛮紧一下。我觉得这一点是非常重要啦，尤其是当你在跑速度比较快的时候，你是希望那双鞋子呢是牢牢的抓住你的脚，不会掉跟的。所以我觉得这一点呢 ，New Balance 也是做得不错。说了这么多它的优点，其实它也不是完全没有缺点的。这一次 Rebel V5， 我觉得它的整体的风格明显的改变了，不像上一代的 V4 给人们那种感觉就是速度感很强，反应很直接的感觉。V5 的整体感觉呢，就是比较偏向于更加的稳定、更加的柔和，而更加的厚实。我可以感觉到 New Balance 是想要把这一双 Rebel V5 做得更加的全面、更加的舒适，但也是因为这样，它就少了一点那种一踩就弹、一冲就走的快感，少了一些叛逆的感觉。Rebel V4 呢，它是很轻、很利落、很速度型的训练跑鞋，而 V5 呢，它更像是一双可以陪你慢慢跑、跑久一点、跑舒服一点、耐力型的速度跑鞋。还有就是它的中底比较软的关系，如果你在跑一些 sharp corner 的时候，比如说那些绕弯的赛道，有时候你会觉得脚底有一些晃动，不是非常的稳定。虽然鞋面的包覆性是不错的，但是在急转弯的时候，其实它的整体的稳定性其实还有稍微的落差了一点点。那接下来就讲一讲，如果你还在考虑要买哪一双训练跑鞋，这一双 Rebel V5 和其他的热门款又如何相比呢？我觉得这一双 Rebel V5 最直接的竞争对手呢，就是我之前开箱的 Adidas Evo SL。其实这两双鞋子呢是蛮相似的，这两双鞋子都非常的轻，都能跑得快，而且没有碳板。但是 Evo SL 的 Lightstrike Pro 泡棉呢，它的脚感更加软一些，速度感呢就比较容易的提上来。而 Rebel V5 的脚感呢就比较偏向于稳定一点，因为它混合了 EVA 的泡棉，会让你在跑步过程当中多了一些支撑感。如果你是想要买一双从慢跑到节奏跑都能驾驭的跑鞋呢，我会选择这一双 New Balance Rebel V5。但是如果你已经有很多双跑鞋了的话，你只是想要有一双比较爽快或者是速度型的跑鞋，更加适合更快的速度训练的跑鞋呢，那 Adidas Evo SL 可能会更加的适合你，或者你也可以考虑找回上一代的 New Balance Rebel V4， 速度感比较强的，而且现在还有打折优惠，非常值得下手。总结一下 ，New Balance Rebel V5 是一双非常值得关注的训练跑鞋。如果你喜欢之前的 V4 的那种轻快贴地的脚感，那 Rebel V5 呢会给你更多的缓冲、更多的厚度，整体的脚感会更加的舒服，也会更加的稳定一些。当然，它也不是没有代价的，就是它的重量呢会稍微上升了一点点，在加速的时候，速度感其实稍微会牺牲了一点点。如果你是超爱 V4 的那种超轻薄、反应超直接的脚感的话，那趁现在你还可以买到有 discount 的 Rebel V4， 其实先买起来也不会吃亏。但对大多数的跑者来说 ，New Balance Rebel V5 的表现呢，我觉得是相当均匀的。它的脚感其实是蛮舒服，功能全面，从 Daily Run、Tempo Run 到轻松的长距离训练呢，其实这一双鞋子呢，它都可以搞定，而且还保有一点点的速度感。所以如果你现在正在找一双全能型的日常训练跑鞋的话，我觉得这一双 New Balance Rebel V5 真的是可以列入你的考虑清单里面。那今天的开箱测评影片就到这里啦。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点赞、订阅、分享。我们下期见，拜拜。